健保署对7月初1要开始实施在家急诊照护，伫咧云林到30间医疗院所，大成组一个专门的照护团队，内底是有超过70个医护人员，希望会当随时照顾到在诊的落机时段，改善偏乡的医疗服务。好 ，OK。护理师领完药啊，就直接送来到患者因兜。云林有真侪住伫偏乡的时段，若是有失智失灵的人，要出门互医生看是愈无方便。不过未来这个时段若是有急症，只要敲一通电话，就有医师、护理师会来到处理提供诊疗。每天都有医师的查房，或是护理师的治疗。好，那这样子的团队呢，必须要仰赖一个非常有组织的，包括教育训练，包括互相支援，包括这个沟通的平台。那我们云基呢，跟好所在一起来组成这个云林好照的这个小组。民众在7月1号之后，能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共同合作，真正达到让民众的需求能够减少住院，然后在家医疗。因应健保署今年7月初1要开始实施的到厝急症照护，云林成立照护团队，由县内30间院所机构，超过70位医护人员组成。未来会当伫第一时间到患者厝内提供诊疗，弥补医疗资源无平均的现象。疫情努力之下，我们一起来为云林县偏乡失能，还有一些独居的老人、弱势的老人，我们一起来奉献出这样的力量。团队表示，云林65岁以上的人口超过2成，有估2025年会进入超高龄社会。因应适龄人口若是增加，佮拄到家庭照顾的骹手无够，即马提供到厝急症照护，毋但会当减少患者住院，嘛通提供照顾的需求。记者王伟雄云林报道。